2022年1月15日，以“超来电，真懂你”为主题的魏牌用户粉丝节，在长城技术中心正式拉开帷幕。来自全国各地的魏牌用户齐聚一堂，一场为宠粉而生的用户盛典正式开始。昨天，魏牌为用户带来了零焦虑智能电动全新品类及新品类下的首款车型摩卡 DHT PHEV， 并和45万魏牌用户共同开启了高端智能新能源时代，带来一个全新的魏。今天与以往不同，本次活动用户才是 C 位，整场活动都有用户全程深度参与，从演员主角、主持人到其他表演者，均由用户主导核心环节的筹备与策划。本次活动还突破了线上与现场之间的时空界限，在现场特意设置了用户分享摩卡 DHT PHEV 开箱体验环节。摩卡 DHT PHEV 两驱长续航版凭借 WLTC 工况下204公里的纯电续航以及综合续航超过1000公里的智能表现，令在场用户无不拍手称赞。除此之外，现场还为用户颁发了荣誉工卡，播放用户短片视频、用户登场大合唱等环节，让用户享受到专属魏牌车主的自豪与荣光。在线上，魏牌对用户释放了智享家、权益礼包等宠粉礼遇，并与经销店分会场联动，打造出一场真正面向所有用户的粉丝庆典。无论线上还是线下，所有环节的设置均围绕以用户为中心展开，以实际行动践行向用户型企业转型的承诺。此外，魏牌还在现场首发了小魏同学 2.0 全新车机形象发布与用户共创的智能车控手表，成立魏次元空间站，以及宣布构建真 2C 的用户体验模式，并将与智能 DHT 和咖啡智能两大核心技术体系并驾齐驱，共同解决用户用车焦虑、补能焦虑、路权焦虑、安全焦虑、驾驶焦虑等出行痛点，开创零焦虑智能电动新品类，助力魏牌全面向用户型企业转型，成为更懂你的智能出行伙伴。在活动现场，无论呈现出的各精彩节目、小魏同学 2.0 全新车机形象、智能车控手表、魏次元空间站，还是真 2C 的用户体验模式，都蕴含着一个关键词：懂你。因为懂你，才能开发出诸多帮用户之所需的服务或产品，因为懂你才举办这场将用户置于 C 位的开年活动，因为想要进一步懂你，魏牌全面向用户型企业转型，与用户联手共创，打造出理想中的更懂你的智能出行伙伴。如今汽车行业向电动化、智能化转型已经势不可挡，魏牌凭借智能 DHT和咖啡智能两大核心技术体系，以零焦虑智能电动全新品类，成为更懂你的智能出行伙伴，为实现用户美好出行生活的愿望不懈奋斗。